应该快到花园了吧？既然已经告过别了，又要用什么理由叫住他呢？想不到在你面前，我居然无计可施。哼，这是不是就是心有灵犀？和你在一起，我真的差点就沉醉在荒唐的梦境中，不愿醒来。 即便枷锁仍然存在，有了光，花海也会在脚下绽放。